2017年2月16号，现在是下午的1:40，来到整个河南的龙门石窟。我们现在乘坐电瓶车，幸福中国佛教四大名山之朝圣之旅的正式启程到河南的部分。今天来到的现在所看到就所谓的龙门石窟，接下来之后我们还要去河南的白马寺的部分。刚刚所抵达的就是所谓的停车场。那中国的四大名窟之一的话，就是河南的龙门石窟。有机会的话，小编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另外的三个石窟，依序是敦煌的莫高窟，以及敦煌的麦积山石窟，以及后天要去的山西的石冈石窟的部分，是整个中国四大石窟。那在整个龙门石窟呢，是世界文化遗产的部分。现在来到这个是迎宾大道，我们要乘坐整个电瓶车，等一下要直接前往龙门石窟。在左手边所看到的这个叫做汾河的部分啊。那龙门石窟的面积也算蛮大的啊。里面还有一个唐朝的佛龛的部分啊，等一下介绍可以慢慢的欣赏。